过年了，在家做满满一桌卤味，比外面买的健康还便宜。自己喜欢的食材，冷水下锅，加入葱姜料酒，煮出血水，再放一点配菜，加入葱姜，不喜欢吃辣的可以放点干辣椒、盐、冰糖、生抽、老抽、黄豆酱，1包卤料包，1罐52度的啤酒，害怕酒驾的可以再放点清水。煮开后中小火炖40分钟，最好在卤水中浸泡2个小时，这样更入味儿。喜欢可以收藏试试看，真的很好吃。